我叫 AK， 咱们两个好有缘的 AZ 哥，你可以帮忙吗 ？AZ 哥，咱们这些钱差2900分。AZ 哥，伤感哥，你换个小号，你肉周末在那里干什么？我知道是你的。伤感哥，你要不要帮我？伤感哥，你帮我1000分行不？乖噻，你看噻。有没有人能救救我？没有的话，我要淘汰了。咱们这10个最后倒计时1个数了，这10个已经超了咱们的2900分。2900分 ，AZ 哥，咱们伤感哥，能不能帮忙呀？如果我还有一滴滴儿，咱们王总睡了，王总，欢迎桃子，别再不够了。欢迎桃子你好呀，外面2名用户可以进来吗？有没有人能救我？没有的话，拜拜。来，这10个咱们有请下一位小姐姐闪亮登场。这10个到咱们版本了。来吧，家人们，这10个看一下小满能够闯过几轮哦。家人们，喜欢这位小姑娘小满的家人们，左边点击小心心，想看下一位咱们右边点击小抖音儿，啥就睡了，哥哦。你的美一缕飘香，去到我去不了的地方。谢谢们万总，万总，你到小满票你还刷的星星的哥，还加菜不？开始哥，你又整起火龙飞。开始哥，你整起火龙飞嘛吼，感谢老板儿。谢谢们万总，感谢们新年姐姐，谢谢老板支持。那家人们，这10个请问一下有踢的吗？家人们，这10个咱们只需要3个墨镜就把它踢下去，倒计时3个数，3、2、1，来，这10个继续，小满进入闯关第2轮，他们赢哦。其实就说这个我转了，要么开始哥，呀，我这1回我被扛不住啊，哥哥。快不吃一个哥。谢谢老板，咱们最后洗面做贡献，救一下！哎呦，气得很暗我觉得。咱们那现在今晚有贴的吗？请我买点贴。3、2、1 ，OK， 来继续再次恭喜小满拿下这一轮，那么继续进入下一轮。接着你们的。谢谢们一年姐姐，最后30秒了，家人们，感谢们开始哥哥。这词。下一位吗，哥哥？导致这豆腐心吗，哥哥？